曾经因为家境困难，又搁爱独立请养三个囡仔的梅子妈妈邱月云，即卖囡仔拢已经大汉进入社会。梅子妈妈讲，即卖家己有能力回馈社会，过去初心向上，接受社会各界救助，未来伊要从初心向下，帮助其他需要帮忙的家户家庭。今日去梅子妈妈的厝，第一个闻到的味就是腌梅仔的香味。梅子妈妈讲，因为梅仔的产季有季节性，所以每一届伊拢爱亲身到南投各乡乡去捡梅仔，买回来梅仔再搁经过清洗，腌的过程嘛经过三四届的过滤，再使予人客食到上好食的 Q 梅甲脆梅。就是梅子，它是做那个 Q 梅，就是用冰糖跟那个，就是要晒啦，先腌制完，然后再晒，晒以后再放冰糖。梅子妈妈讲，十二年前在上困苦的时阵，家父重新家己斗三工照顾家庭，所以三个囡仔大个读到研究所，第二大学，第三高中，即马三个人拢已经毕业进入社会赚钱，厝内开销无遮尔大，但是顾客赶快指定阿姨做的梅啊，所以伊希望将所赚的钱两成回馈给家父。嗯，是比较轻松啦，多亏家父的帮忙，让我踏出去呀，让我小孩子长大，所以我都常常跟小孩子讲说，我们要回馈家父。家父中心也讲，就是这种回馈的心，让愈来愈侪民众拢透过家父中心来指点爱梅子妈妈所做好食的 Q 面甲脆面。新中华新闻江代锦、侯碧昌报道。